那狗去哪里了？奇怪，那煮个面给它吃又不吃，真是。小白，小白要不要吃面？小白 ，Hello。小白要不要吃面？我都煮好准备等你了。不知道怎么冬天特别喜欢煮东西吃。我要吃外面，我早就饿死了。本尊煮的东西啊，只有我自己最喜欢吃。这个面哦，要先给它那个面要先给它泡过，然后呢，再加一点点盐料，再加点干酱油，我跟你讲就很好吃了，真的。不用加什么料，就是给它泡过软之后呢，再盖高热水下去煮，然后最烫之后拿出来，加点清酱油就很好吃。不用加特别多的调味，这样就很好吃了。要 Q 哦，很好吃哦。